我前夫竟然叫我女儿叫她姑姑，我就说这就像有一天我交男朋友，我叫我女儿叫她舅舅一样，这很变态。简历者控前夫诈骗集团，竟要女儿叫小三姑姑。前主播简历者2007年闪嫁成一小开，又默默于2012年离婚。日前上面因为好好玩聊到前夫婚前婚后差很大，结婚那天就是分水岭。婚前啊，他就是。反正好男人该有的，无论是疼爱另一半，温馨接送型，因为其实我是夜班主播，那时候是夜间主播，所以我无论多晚下班他都会来接我，然后他时时刻刻都会传简讯告诉我他在做什么，让我非常安心，所以我对他的信任是爆表的。我很少遇到男生，因为通常男生上完厕所之后把小便桶就是把那个马桶盖搬起来，这是可能基本礼貌，但他不是，他还会再擦一圈。但是我就觉得哇塞，这个男生好爱干净哦。结果到结婚过后呢，我就说光是掀马桶这件事情，他不止没有再掀起来过，而且还会直接就是滴的到处都是，然后晚上起来迷迷糊糊的一屁股坐下去，就是坐在他的哦。那这也是诈骗集团之前有多好？我讲过同样的话，然后我也有问过我前婆婆说怎么会这样，他就说。他当然就是为了要追求到你，他会表现出最好的一面。你怎么会问婆婆呢？婆婆，你应该问你妈，因为婆婆是诈骗集团同伙的。其实我前夫，他在我婚礼当天，他其实有跟我说，哎，你现在上贼船不准跳船了。结果这贼船还有更过分的事。大概过了半年多吧，然后我前夫就约我出来吃饭，他就跟我讲说，他有一件事情。想要跟我说，然后希望能够得到我的祝福，他就说他要再婚了。我当时是真的把他当成一个朋友来劝诫他。我刚刚说，你看我们两个走过这个风风雨雨，就是因为我们没有相处过很多时间，我们闪婚。他就说，哦，我们交往两年多了，应该多了。一个炸弹炸了之后，就好几个一直炸。就在离婚前，我女儿就常常因为我要上班的关系，然后我前夫回来会带她出去，我就会问。我女儿说：“哎，爸爸今天带你去哪里呀？”她就说跟姑姑一起玩。我一直认为这个姑姑是我前夫的妹妹。后来是在我知道原来她在婚前就已经有一个交往两年的对象之后，我女儿才告诉我那个姑姑就是那个女人。我前夫竟然叫我女儿叫她姑姑，我就说这就像有一天我交男朋友，我叫我女儿叫她舅舅一样，这很变态。我女儿一直到现在都还在叫那个女人姑姑。姑儿，姑姑。